风水小说是中国小说的特色题材，借着这股神秘而古老的中华奥义，使风水小说深受读者喜爱。你觉得好看的风水小说有哪些呢？本文细说编辑就为大家带来了10大风水小说排行榜，如《盗墓笔记》、《鬼吹灯》、《文风石水录》、《华尔街风水师》等等。这些风水小说中你看过几部呢？风水小说10大排行榜。1. 《盗墓笔记》。《盗墓笔记》是一本最初连载在起点中文网上的小说，作者南派三叔，系列完结，共出版实体书9本，也是关于风水的小说。《盗墓笔记》系列是南派三叔的代表作，其堪称近年来中国出版界的经典之作，获得百万读者狂热追捧，已经改编为多部影视剧。《盗墓笔记》不仅有着各种奇幻的探险元素，里面对于风水这一方面的描写也特别多，所以也是特别经典好看的风水小说。2. 鬼吹灯。鬼吹灯作者是天下霸唱，共计8册，主要内容是盗墓寻宝，是一部极为经典的悬疑盗墓风水类小说。小说中作者首创历史上4大盗墓门派摸金、谢岭、发丘、半山，其中摸金是技术含量最高、规矩最多的门派。人点烛，鬼吹灯是传说中摸金派的不传之秘，意为进入古墓之中，先在东南角点燃一支蜡烛才能开关，如果蜡烛熄灭，需速速退出，不可取一物。里面也融入了许多的中国传统风水元素，更是以16字风水秘术贯穿全文，也是很经典的一本风水小说。3. 文风石水录。好看的风水小说排行榜不得不提到文风石水录，作者是我姓随风。小说讲述一个都市普通白领王一凡身不由己地跌入了浩瀚玄妙的风水世界的故事。茅龙、怪木、寒意、阴阳无间风水大局，茶马古道上的血案再次被人翻起，这一场寻龙之旅究竟是天意还是人算？想回头却是杀身大祸。王一凡推辗转大半个中国，龙脉没有找到，却引发连番劫难。小说涵盖了许多神秘的元素，风水、历史、奇门遁甲、中医，而且一波三折，高潮迭起，人物性格分明，情感荡气回肠，被誉为史上最玄妙的风水小说。美股小编强推。4. 华尔街风水师。华尔街风水师是一部商业风水小说，一部关于风水的百科全书式的小说，引发全球数百万中国风水迷的狂热追捧。作者是现居纽约的中国顶级风水师洪尘。小说讲述了中国风水世家传承人安良在国际金融中心纽约卷入了一场围绕风水的商业战争。安良发现这起神秘案件背后竟然隐藏着众多不同流派或组织的风水师，这些风水师背后究竟隐藏着怎样的商业风水秘密？这是一部普及商业风水常识的超级畅销小说，情节环环相扣，有大量风水学知识。想学商业风水，先读华尔街风水师。5. 帝师。帝师是徐公子盛志所著小说，首发于起点中文网，后由太白文艺出版社出版实体书，是一本风水象师小说。帝师是自古对风水术士的尊称，但它还是一种称号与传承，号称地气宗师。小说讲述一代地气宗师游方的传奇故事。小说逻辑性强，书中的各种奇术、相术、古物鉴定甚至骗术都有详细描写，而且人物情节也在线，无论文笔剧情看着也是比较舒服的，是一本好看的风水象师类小说。6. 茅山鬼道。茅山鬼道是连载于三只书城的一部惊悚悬疑类小说，作者是庞家康少。小说讲述的是新一代茅山界翘楚庞康应徒弟要求超度了2只漂泊在人间的孤魂野鬼，没想到却引出僵尸王事件。农历7月半，风云变异，僵尸涌动，桂林棺材山成为名副其实的人间炼狱。庞康要如何收拾这场浩劫？小说将神鬼莫测的茅山道术、龙虎山、鬼道、妖界、鬼界、尸界结合，情节曲折离奇，各种妖邪迭出，精彩战斗目不暇接，精彩刺激，扣人心弦。麦谷网编强推。7. 都市风水师。都市风水师是连载于盛世阅读网的一部都市异能风水秘术的小说，作者裘虎，
小说以风水为主线，奇门遁甲之术为辅助，讲述了一名籍籍无名小道士从懵懂无知到逐渐蜕变，在成长的过程中经历了一系列生死波折后，最终证得大道的故事。这是一本讲述主角运用风水降术纵横都市的娱乐小说，连续获得站内大风推、版权申报、影视推送等多个推荐。小说精彩万分，一点拖沓的感觉都没有。小说人物被刻画的鲜活有趣。茅山宗师。茅山宗师是一部网络连载小说，这部小说的作者是萧莫愁，属于恐怖悬疑类型小说，同时也结合了许多风水知识。显宗承运千年，密宗伏龙万里，关于茅山派千年来的密险之争已然成为旷古奇谈。谁人道捉鬼驱邪尽是混吃骗喝，谁人道一方术士密宗威龙尽是虚妄。本书讲述茅山显宗与密宗密险之争的传奇故事，其中禁忌古法、不传秘术、咒语等，以茅山密宗第45代宗师杨显的传奇一生为剧情，捉鬼驱邪、降妖伏魔、传统殡葬等一揭秘。麦故网编推荐给大家。9. 传古奇术。传古奇术是中国有意出版公司出版的科幻风水类小说，作者是魏六阳。小说主要讲述了一个流传了500年的神秘风水大阵，数十代人不断填补的诡秘坟场，几派风水世家传人之间的生死迷局，无数惊世骇俗的玄学秘法再现江湖的故事。神秘的东方古术，神秘的风水玄学，一个设计了近500年的风水大局展现在我们的面前。谁才是这个大局的幕后者？谁才是这个大局的胜利者？小说以风水入局，最后归结到长生，情节丝丝入扣，引人入胜。最后对长生的缥缈追求更是让人眼倦深思。10. 超品相师。超品相师连载于起点中文网，一部玄幻风水算命小说，作者是九灯和善，已完结。该小说讲述了21世纪的一位普通青年偶获诸葛亮生前的玄学传承，机缘巧合一步步走上相师之巅的故事。小说男主相帝、相人、相红颜，六爻算尽天下事，八字测遍世间人，整部剧情节很棒，而且主角有好几次路见不平或者替天行道的开坛做法，看着很舒爽。